对抗步入关键时期，俄军总指挥首次对媒体发声，释放2个关键信号。大家好，我是薛云华，欢迎收看云华观点。今天我们来聊聊俄罗斯总指挥苏洛维金首次对外释放了哪些重要信息呢？如今已经有很多迹象表明，俄乌之间的对抗已经步入了关键时期。例如，乌克兰在美国的全力支持下，在东部战线对俄军发起猛攻，而俄罗斯也毫不示弱，除了对西方释放出可能发动核战略打击的信号外，还对乌克兰展开了大规模的进攻。与之同时进行的是，莫斯科完成了局部动员令2/3的进程。再看另一边，北约为了回应俄罗斯最近的反击举动，大张旗鼓地展开核威慑演习。可以说，北约这一步将进一步推动美俄之间开启核较量的可能性。很明显，以美国为首的北约正在通过这种方式来试探俄罗斯的底线，看其是否会采取进一步的行动。值得一提的是，就在俄乌局势愈演愈烈之际，刚被任命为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总指挥的苏洛维金大将首次对媒体发声。他说，希望乌克兰不要被西方控制，要成为一个独立于西方和北约，并对俄罗斯友好的国家。苏洛维金这番言论同此前莫斯科发出警告相比，可以说态度柔和多了，似乎是在向乌克兰人民示好。不过，任何事情我们不能只看表面，结合当下的国际局势来分析，苏洛维金或许是在向外界释放2个关键的信号。其一，虽然普京最近一系列的动向来看，俄罗斯做足了打持久战的准备，但是分析认为，俄罗斯其实想尽快的结束战争，冲突时间拖得越久，对俄罗斯越不利。乌克兰有美西方的无限的援助，肯定可以继续扛下去。那么俄罗斯在这场持久冲突之下会是如何呢？有人说，莫斯科有石油、天然气、粮食，底气十足，不惧持久战。但是这些家底在西方的围攻之下，将难以转换成持续发展的动力。西方釜底抽薪式的制裁以及竭尽全力的援乌，已经让俄罗斯付出了巨大的代价。在这样的情势下，俄罗斯在战场上长期投入大量的人力、物力和财力，时间一长，或许很难有喘息的空间保护现有的资源，那么消耗殆尽是迟早的事。所以对俄罗斯来说，必须尽快结束这场旷日持久的冲突。其二，就是以美国之道还美国之身。这话怎么理解呢？简单来讲，美国擅长利用舆论对别国发起攻击，例如在全球散布所谓的俄罗斯威胁，传播有关俄罗斯的负面报道，用虚假宣传在国际上的正面影响。那么俄罗斯为什么不能借用这一手段，也用舆论进行回击呢？况且苏洛维金说的这番话也没错，西方和北约的确一直在控制着乌克兰，而且根据苏洛维金的说法，北约正在鼓动乌军不计成本地向赫尔松地区发动全面的进攻。还有消息表明，基辅也正计划使用被禁止的手段来实现这一目标。那么最终的结果将会连累大量无辜的百姓，造成不必要的伤亡。所以苏洛维金才会在讲话中强调乌克兰的独立，目的或许为了点明俄乌之间的共同敌人其实是北约。总而言之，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表面上在各个方面给予乌克兰资助，看起来是希望乌克兰获胜，但实际上不过是为了达到他们背后推行霸权的目的。如果基辅一直认不清形势，不摆脱美西方的控制，
并坚信北约会保护乌克兰的安全，那么其最终或许已被西方抛弃而收场。到时候不仅是领土，乌克兰的主权恐怕也保不住了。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留言交流，下次见。